活了几十年才知道，煮鸡蛋也是有学问的，看看你中招了没。大多数人煮鸡蛋都是水开下锅煮，怕鸡蛋不熟，煮很长时间，这样煮出来的鸡蛋表面呈绿色，这个酱油化铁，非常不好消化，可能还会造成肠炎。正确的做法是冷水下锅煮8分钟，关火再焖6分钟，在凉水里面泡一泡，这样煮出来的鸡蛋表面呈黄色，吃起来才更健康。你学会了吗？赶紧收藏吧。您真的懂泡面吗？泡面放搅拌机打碎，倒入盆里备孕，火腿肠衣打碎，倒入盆中，下4个笨蛋，调料包，葱花搅拌均匀，锅里刷油，倒入面糊摊平，煎至两面金黄，出锅了，真的是神仙吃法，太香了。客官好眼力，这是红豆干子，是广东的食材。又香又脆的大鸡排原来是这样做的，鸡胸肉中间切开，不要切断，放姜葱料酒生抽蚝油腌制15分钟，有条件的放点奥尔良粉、果淀粉、蛋液，面包糠用手轻轻压一下，六成油温慢炸3分钟，捞出控油，撒孜然粉、番茄酱，完成。暖阳下火影谁家的姑娘，我走在了那条小桥上，是不停走忧伤，桥边歌唱的小姑娘，你眼角在流淌，你说一个人在这，嘿嘿，大街上来来往往的红的绿的，总不忘带出闷闷是面无表情，我那个总爱唱歌的心里，姐姐我起来啦，我只想给你给你宠爱，这算不算不算爱，我还搞不明白，快乐的是想和你。南风吹那春来到，羊群悠然迟早，怎么突然想起你的微笑，天上飞着百灵鸟，马儿撒野的跑，我要你的拥抱，你知不